趁媳妇在睡午觉，偷偷把空调调成制热模式，然后把空调调成31度，再用大棉被给它盖好，然后把空调遥控器拿出来，再把门给它锁上。结果1小时后，啊，来了，还没拿锁了的。我哪知道哎？你不在外面屋开啊？这没不好开啊！咋不好开啊？开不开？你给我拿200块钱。你不是说来了呀？没有，你拿不拿？不拿我走了。这门不好开。哎，我看看。我走了，你不给我打钱？200啊？才100，我走了。再拿100。好，200万开。哎呦，我媳妇儿，这不咋内热。哪知道呀？我在屋里睡觉呢呀。啊，这睡觉盖个厚被子，空调开到30多度。有人。你哪知道我的空调开到30度呀？我看见我。开着厚被子。咦，我媳妇儿，你敢热也热不满。俺热死了！你是个别勇干的人啊！没有啊，我不知道你。没有，人家找你清楚啊。那那啥嘞？那大夏天的开30多度啊，还盖厚被子。我跟你说，肯定是你个狗命弄的好事。我没有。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你没有，你有哪你好的人？你好的心在不在这外边啊？哦，你不是你叫我来的吗？我叫你来。我跟你说，刘强，我几个让你体验体验高级版的桑拿。我进去了。不是我，这不是我。哎呦我的妈！媳妇儿，不是我呀，这不是我弄的呀，说你没让人，我跟你说了。这不是我弄的呀，那你搁装不完就整的。我钱给你，我不要钱，钱给你，我不要钱，我不要钱，我钱给我这头还有几百的都给你，都给你。那你搁这不要钱，我让搁这白给我。我热回了。哪热啊？一点都不热，可得劲儿。我今天你好好享受享受。回了。我跟你说，刘强，不能开。我不给你弄开。我盖好，我跟你说，我叫你体验体验坐月子的待遇，坐月子的感觉，一点风都不能漏，包紧一点。我错了，媳妇儿，我错了。